如果时间可以倒流，不会跟你走，再次回到那个时候，请别牵我手。可能需要的是一个怀抱，而不是你倾尽全力讨好。可你那虚伪的模样让我想尽所有办法逃跑。别再说不放手的话，假的让人有些害怕。少一点承诺，也许就不会长多次的家。不知道什么时候，思念已经成为主题，再也回不到当时学生会的那个主席。台上曾经炽热的少年，依然完全改变了模样，确实少了一份当时的勇气，还有倔强。好几年，一转眼消失不见，可再也没有了当时的勇气，忘了该怎么下去。兜兜转转还是收回了伸出去的手臂，身边朋友偶尔也会犯贱，总在一旁提起你，可转头也会道歉，说你真的没人可以比。时间可以倒流，不会跟你走，再次回到那个时候，请别牵我手。现到如今时间飞快，已经转过这3年多，一直藏在内心深处的话从来都没有说，烦心的事情不想提起，美好的回忆都是与你，想把故事记录下来，可忘了怎样去启笔，你的周围像是魔力，把我整个人都吸